快点啊！溜这个溜滑梯，哦哦哦，不可以用蹲的哦，你刚差点跌倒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有人爬这个爬山吧，这里有一个爬山，绿蓝色的爬山，还是要去玩跷跷板。哇，滑板车，因为这是大人在用的。啊，东。咦，不要丢，你会丢到人哦。你可以用手拿着，锵锵锵，轻轻的用手拿着，不要用丢的，用手拿着，锵锵锵，是什么声音？是打乐器的声音吗？我把这个丢给那个怪事情的那个人。爱睡觉了。怪睡觉的那个。